可以让不要动，让他看，让他看。让他拉没事，让他拉没事，没关系没关系。让他检查一下。不要摸它，不要摸它，不要摸它，让他看看有没有吃的。对，让他摸一下有没有吃的。那给你看看，给你看看，看吧，没有吃的啦，我都没有带吃的来啦，没有吃的。明天我们再啊，我这上给你看看，这上还有一些糖呢。收保护费过路期，此路是他开。没有啦，走吧。我的。我给你拍。